鬼啊？怎么有这种闹钟啊？一样低呢。现身救援的是一个特。你傻小啊！No, no, no, no. Ah, look at the top of his head. 我们遇到什么困难也不要怕，微笑着面对它。消除恐惧的最好办法就是面对恐惧，坚持才是胜利。加油，奥利给！奥利给！没事常做健身操，全身运动功效好。喂，同学。